中国作为一个亚洲地区的发展中国家，麾下的高校大约在3000所左右，其中包括普通高等学校、本科、高职院校等等。可以说，中国高等院校属于我国的人才储备中心。随着我国不断发展，这些高等院校也涌现出大量的人才。毕竟人才对于一个国家的发展起到了不可忽视的作用。此外，除了需要储备人才之外，同时也需要拥有一流的科学设备，为此开始建造大科学装置。那么，何为大科学装置？根据了解，大科学装置通常是指通过大规模投入和工程建设来完成，需要通过长期稳定的运行和科学的持续活动来实现重要科学技术目标，而且对于国家经济建设、国防科技建设等均有着十分重要的贡献。此外，大科学装置与普通的仪器设备也有着很大的区别，毕竟大科学装置对于科技有着极深的影响，而且对于现阶段的中国而言，想要在科技领域拥有极高的突破，就必须打造多个大科学装置。为此，我国在北京建造了正负电子对撞机同步辐射装置，在合肥也建造了同步辐射装置，在兰州建造了重离子加速器与冷却存储环装置，在上海建造了光源装置。目前，我国在北京、上海、武汉、合肥、兰州等地区均有着大科学装置，而且均有多家高校牵头和负责相关研究，可以说也间接检验了高校人才的真正实力。根据媒体透露的消息，近段时间引力波大科学装置落户山西，该装置同样交给了一所高校，山西大学牵头和负责，近段时间进行了项目建设和讨论会。对于山西大学而言，不仅是该装置的主要负责机构之一，最重要的是意味着该学院的研究成果得到了国家的肯定，因此才会决定在山西建造我国又一个大科学装置。而引力波又是近年来各个国家研究的重点方向，毕竟引力波被认为属于时空弯曲的一种效应，通常是因为质量的存在而导致，而且曾经也是爱因斯坦相对论中的预言之一。想必随着我国不断的发展，还会在国内的其他地区建造大科学装置，而且每一个装置对于中国科学发展均有着巨大的作用，同时也能够提升高校人才的学识和水平，借此机会也可以让更多的人才学以致用。